嗨，各位同学，大家现在好。那今天是9月8日。那今天晚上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目标分解这个非常有趣的课题。那一般人乍听到这一个目标分解呢，可能会觉得说有一点无趣、枯燥、乏味，但其实不是这样子的。那我们既然今天来聊目标，我们就先跟大家来说说看，为什么一个人需要目标？为什么？因为每一个人都必须要去设定目标，因为目标就是我们人生的一个导航机器。如果今天我们要上路了，我们今天要去哪个地方玩了，那我们如果不知道要去哪边，你的导航怎么可能会跟你说该怎么走呢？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在人生中都需要一个目标，才能让我们知道要往哪一个方向前进。那有目标的人在奔跑，没目标的人在流浪，所以没有目标的人他们是漫无目的的在过生活的。那有目标的人，因为他们很明确知道自己要什么，所以他们一直会不断的往前冲。所以一心向着自己目标前进的人，全世界都会为他去让路，会帮助他去达成。所以一艘没有方向的船，怎么样？吹什么样的风都不会是顺风。你一艘船如果不知道自己要去哪里，那不管你是吹东风、南风、北风，都不会是顺风，因为你根本不知道去哪里。所以没有目标的人呢，他们会替有目标的人工作；没目标的人会替有目标的人工作。因为有目标的人，他们会去聘请一堆人来为他达成目标；那没目标的人，他们就是会这样被有目标的人引导。最后一个最可怕，没目标的人，他们帮助有目标的人怎么样完成他们的目标。所以大家有没有决定要开始拥有自己的目标了？不然你就是在这帮别人完成他们的目标欸。那接下来呢，我们来了解到了要设定目标之后，很多人会不喜欢设定目标，为什么？因为他觉得设定目标之后我又达不成，那我干嘛设定目标嘞？所以我们来看看一个例子哦。今天有一个年轻人，他非常的烦恼，非常的想要成功。在过去的几年内啊，他给自己设了好多的目标，但是都没有一个可以达成，所以他非常沮丧，非常的困扰。然后有一天，他就去找一个智者。那这个智者呢，他就问他说：“智者啊，我到底要怎么样才可以成功，才可以更快乐一点？”智者不回答他的问题，他反而跟他说：“那个门旁边有一壶有一个水壶，你帮我去把这个水壶装满水，然后帮我把这个水给烧开。”所以呢，这个年轻人啊，他就好吧，既然我要来问智者，这个智者通常聪明的人都有蛮多的怪癖的，好吧，他既然叫我烧水，我就先去烧水。所以这个年轻人就跑到河边，先把这个蛮大的水壶给装满之后，再顺便到外面捡了一些枯枝，抱了一满手回来，然后开始去烧这个壶。但是因为这个壶有点大，所以等到那个柴烧光了之后，水还没有烧开。于是年轻人又开始去外面再继续捡柴，继续去找那些木头，然后就抱了一整手回来。然后回来的时候，原本那个壶水已经可能烧到60-70度了，等他回来之后又变成20-30度，然后他就开始重新去烧那一壶水。所以可想而知什么结果？他的柴火又烧光了，壶水还是没有滚。于是他又再出去捡柴火，再回来煮，然后这样反复来了2、3、4次之后，智者终于问他了：“你觉得啊，怎么样才可以在没有足够的柴火下把这壶水烧开？”年轻人就说：“他不知道啊，不然我怎么会跑来回那么多次？”所以呢，智者就跟他说：“你要把你这个壶子里面的水倒掉一些吧。那你这样的一个柴火就可以把那壶水给烧开了。”所以很多的人他们其实是在疲于奔命的，不断的再去捡柴火，然后再烧开水的过程，自己的能力不够，然后自己的时间不足，资源没有到，然后一直不断的去追求那些很高的目标，然后一直让自己不断的失败，然后落空。那第二个故事呢是爬山，相信很多的人都爬过山。那大家有没有印象，在爬山的时候，在山脚下可能才刚下车，看到那个山峰，哇塞，怎么那一么远啊？那个好汉坡的那个远远的那个高处，好像很高，看起来就很陡，天晓得要过多久才可以爬到，会觉得很累。对，你如果一直往那边看，一直想着那一段路途，你一定会觉得很累。可是先开始才会有完成的一天，你一直用想的不去做，那你根本就不会达成。所以呢，你在山脚下往山坡看，你总是觉得很遥远，没有办法抵达。但是如果你可以把这个焦点放在第一个小山坡上面，然后就专注的，我们就先到那第一个小小的山坡，然后到达之后，我们再往下一个山坡走，再往下一个山坡走。
等到了假以时日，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你会发现不知不觉的，你往山脚下看，山脚已经又离你很远了。可是这时候你再往山峰看呢，你会发现它开始越来越近，好像就已经快要到达了。另外一个故事是2个人比赛减肥，小明说我要每天跑5公里，这样我30天后我就可以瘦下10公斤。小华说我觉得我可能没有办法每天跑那么多，但是至少我要让自己坚持，决定我每天要跑1公里。那我想问大家觉得1个月过去30天之后，这个结果可能是发生什么样的状况？大部分人都说啊，小明就跑30天就150公里啊，小华就跑30公里嘛。对，这个是理想的理论值，但是实际上呢，小明很有可能就只跑了15公里，而小华却跑了47公里。因为小明可能跑了3天之后觉得哦天哪好累哦，第4天要爬起来起床的时候，哦这个脚好酸，这个床好温暖，我还是就睡一下好了。等到你睡了第1天之后，你第2天就绝对不可能再坚持下去了。可是小华呢，他每天就先跑1公里，先跑1公里，先跑1公里，跑了3天4天，他觉得有点习惯熟悉了，好像可以再跑更多一点了。他开始跑 1.5 公里，跑2公里，跑3公里，可能30天下来，他反而跑了47公里。所以为什么要跟大家举这3个例子呢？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目标如果没有办法达成，并不是因为目标太大，而是因为我们不懂得去把目标去做分解，去完成一个跟一个的一个阶段性目标。所以像愚公移山一样，只要我们能够坚定，那再大的山都会有移平的一天，只要就会有移平的一天。那假设我们如果遇到挫折的时候，我们并不是要去改变目标，而是要去改变方法。所以呢，大家我们看，我们的目标是要把那一整壶的水烧开，可是你就一次要把全部的壶就烧开，你一次就要做到最好，一次就要把全部给完成，你没办法做到。你有些时候你可能要一点一滴的来完成，那你一定也是有可能有机会可以把整个壶的水给烧开的。所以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在1968年，有一个博士叫做罗伯·苏勒。他有一个梦想跟理念呢，想要在加州用玻璃去建造一座水晶大教堂。那他就去找一个这个工程师，世界上当代的一个艺术家、设计师，然后跟他讨论要怎么去盖出这个水晶教堂。那个设计师就问那个苏勒博士说：“可是盖这个教堂很贵，那你怎么有那个钱？那我帮你设计，我会不会没有钱吃？没有钱吃饭，你会不会没有钱付我？”那苏勒博士就跟他说：“我在乎的不是钱，因为呢。”就是那个设计师也有问苏勒博士他就说：“那你想要设计大概多少预算的这个教堂？是300万、3000万还是怎么样？你没有给我一个数字，我不知道怎么帮你去设计。”苏勒博士跟他说：“钱不是问题，为什么？因为问题是没有钱不是啦，钱不是问题，因为呢，我现在本来就也没那么多钱，所以不管是100万、1000万，我都没有，所以你就帮我设计一个最漂亮、最豪华、最可以吸引人的教堂就好了，你不用管多少钱。”哇塞！设计师说：“我操，你什么神逻辑？你没有钱，然后你要叫我来设计。”然后最后他们就经过一番协商讨论之后，设计师还是帮他设计出来了。那预算呢，就是需要700万美元。那时候所有人都觉得不可能达成，天哪，怎么可能？在1968年那时候的700万美元，21亿的台币，在70-80年前21亿的台币，大家觉得是何方的一个天价？所以所有的人都觉得这个是太天方夜谭了，根本办不到。但是苏勒博士他透过化整为零，他开始在他的纸上面去写着我要如何能去筹到700万美元。他就在这个目标下面开始写，我要找一个700万美元的捐款吗？好像太难了。那如果我找7笔100万美元的捐款呢？是不是更有机会了？再来，如果我可以找到700笔1万美元的捐款，那是不是好像又更有可能了？最后，如果他发现了一个很棒的一个方法，就是我把这个教堂1万扇的窗户的署名权给卖出去，每个人只需要700块美元，那是不是变得非常的简单？于是呢，他们经历了1年多，总共筹备了2000万美元，然后完成了这样的一个水晶大教堂，然后变成了这个加州的盛景。所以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我们既然已经知道了目标设定跟目标分解的重要性，但是我们还要来了解到什么东西叫做一个聪明的目标。我们要设目标，你要设定的聪明，你设的是一个不符合逻辑不 OK 的目标，你也是在白忙一场。
所以设计聪明的目标，我们就要用到一个 SMART 的一个法则。什么意思呢 ？S 的部分就是一个明确具体的 specific。你这个目标必须不是笼统，必须不可以是虚无缥缈的。简单来说，我要变得更成功、更快乐。这个太 rough 了，太模糊了。你这个目标设出来，你没有一些具体的一些执行做法，你根本就办不到。所以你必须要是 specific 的，明确具体。第二个呢是 M， 什么叫做 M？ 就是可衡量的 measurable。那这个目标它必须是可以被量化的。简单来说，我要变美、变帅，哇塞，这个东西能量化吗？可能有机会，你可能可以去投票，可以去干嘛？可是这个东西它并不是普世的一个价值观，说大家认定的帅啊、美啊、高富帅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就是什么样的状况，它是一个没办法被量化的。所以你必须要找一个，假设我下个月的收入呢要提高50%，要增加3万，或者是我要再多服务300个客户，这个就是一个可以量化的一个数据，或者是程度，或者是时间。简单来说，我跑步可能100公尺，我本来跑15秒，我要进步到12秒，这个12秒，这个3秒的差距是可以被量化的，或者是一个状态。那这就是一个所谓的 measurable。所以大家在设定目标的时候，要确定你的目标是可以被量化的，可以被衡量的，不然你怎么知道你有没有达成呢？第三个是 A， 什么意思？叫做 attainable， 叫做可达成的。这个目标不是遥不可及的。简单来说，我要在明年就变成跟川普一样有钱。对，你的确是有机会，有梦最美。但是呢，这个几率有多大？潜意识没有办法相信你达不到的目标，你这个目标必须要是潜意识可以相信的。你如果连你自己都不相信自己可以完成，那你怎么可能会去做呢？所以你这个目标一定要是去有机会达成，它可能是离开舒适圈一点点，你要完成必须要有一点挑战，那要有一些牺牲，可是它是可行的，这种目标才是有价值的，这叫 attainable。那第四个 R 什么意思？有关联的，有关联的。这个东西呢，在一个团队里面比较好解释。简单来说，一个团队的目标是业绩在今年可以提升个20%，那他就给每一个部门去设定各自的目标。那这个子目标、子部门的目标，他们的目标必须要与主目标是有关联的，有关联的。简单来说，我们的这个业务，他们的这个文案，让对方可以去愿意点开的这个次数的比率要提高到什么样？那跟你的这个业绩提升就是有关联的。你不能说，那我要去要求每一个人怎么说上班的时间都要穿制服，或者是什么等等的这些东西，跟你的目标就不一定有关联。我可能没有举例的很好，就是说你的这个设定的目标必须要跟你的大目标、跟人生的方向是要有一致性的，是要有一致性的。那如果以个人而言的话呢，就是说好，假如说我今天想要减肥，结果你给自己的目标是我要看到每一个人都要微笑，这是没有关联的。你不要觉得说我讲的很可笑，可是很多人的确是这样子。你想要去达成某一件事情，可是很多人给自己的一个设定的目标是跟你想要达成的那一个方向呢是不一致的。我暂时没有想到什么比较有趣或者是可以贴切的例子，但是大家就可以去用这样的方式去检视我所设定的目标跟我想要的一个结果有没有关联性，它是要一致性的，这叫做 relevant。第五个 T 呢是有时限的，它必须要给一个时间的一个框架，因为如果没有时间限制，那就不会有完成的动力。举例而言，暑假作业，大家记不记得小时候国小、国中的暑假作业都是什么时候完成的？一定都是在压表，在暑假结束前的2-3天那一个礼拜才会去完成。所以我们给自己设定目标也必须要有时限。你如果没有时间的目标，那就不是目标了，因为你什么时候达成都无所谓，你根本就不会想要去达成。这叫做 time bound， 就是一个有跟时间去绑在一起的。你的每一个目标都要符合这5个条件，才是一个所谓的聪明的目标。这样大家可以理解吗？下一个呢，我们来聊聊怎么去分解我们的目标。当一个目标定出来，它可能有点大，那我们要如何去把它分解，一步一步的去完成，把它拆解开来呢？第一个方式叫做纵向分解。什么叫纵向分解？一个是你可以按照时间的顺序，然后逐次的加强深度跟强度。那这个呢，我们等一下后面来跟大家举例分享。第二个部分叫做横向分解。什么叫横向分解？就是透过不同的层面
各个多元的角度来去完成你的目标，可以同时去进行的。那举例而言，假设我们今天要减肥，我可以每天跑步。那每天跑步，我们一开始可以从每天跑10分钟，再接下来过1个礼拜之后，可以每天跑30分钟，过1个月之后，我可以每天跑1个小时都可以。第二个呢，我可能决定说，我不要吃宵夜了。那我可能一开始宵夜还是很诱人，我可能单吃双不吃，什么意思？跟那个823炮战单打双不打一样，我可能1号吃，2号不吃，3号吃，4号不吃。接下来呢，我可以平日不吃，假日吃。最后呢，我可以都不要吃。那再来，我觉得想要减肥，我的生活作息也要很重要。那我要早点睡觉，一开始我可以12点前睡，再来呢，我可以11点半，再下一个礼拜我可以11点，最后我可以10点前睡觉。第4个呢，我可以多吃一点蔬菜水果，一开始我可以多吃1口，我本来很不喜欢吃的，接下来慢慢的习惯之后，我可以强迫自己多吃1份100公克的，再接下来我餐餐都要吃蔬菜水果，最后呢，我可以多喝一点白开水。一开始多喝1杯，再过来多喝1瓶，最后每天多喝1000cc。那这个样子的过程其实就是一个横向跟纵向的分解，什么意思？大家可以看哦，这5个就是一个所谓的横向分解。那你每一个分解呢，从一步一步渐层，按照时间顺序，按照它的深度的，这就是一个所谓的纵向分解。所以透过我们把这一个呢目标去做横向跟纵向的分解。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好了。假设呢，今天我们要练习游泳，那我们必须要具备哪些能力？你必须要具备游泳的一个技巧的一个知识的一个技术。第二个呢，你必须心肺的活力要大。那第3个可能是你的身体的状况，体能也要有好。所以我们就针对这3个方向，我们3个方向，这就是所谓的一个横向分解。我要技术好，我找老师来教我，每天练习怎么样？然后呢，我身体的状况，我可以透过早睡早起啊，多吃蔬菜水果啊，就像我刚刚说的。然后第3个是什么？忘记了。好，那如果是这个找教练教，那我们可以就是去纵向分解。我可能这一次要比上一次快个5秒，下一次要再比这一次再快个10秒。透过刻意练习，专注在我们的目标上，就可以把我们的目标逐步的完成。等到你过了1个月、3个月、半年过去之后，你会发现你游得比过去还要再快个1分钟，这就是一个很大幅度的一个进步。那透过你在横向的分解，你同时照顾好你的身体，又学会了技术，那就可以全方位的来去提升，达成你的一个目标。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目标管理。我们的目标管理啊，你们会常常看到说，企业他们都会去做一个所谓的5年计划。我在5年后，我希望让我的企业变成一个多大的一个格局，多大的一个企业。那一个企业，它如果可以把，或者是一个团队、一个人，可以把他的目标跟计划可以做得越远，那他的人生就可以走得越精准。大家都知道，如果我们在开车高速公路上，我们不可以专注的看着你正前方的那个路，你反而会开得歪歪斜斜的。可是如果你可以把你的目光放在远远的那个方向，你反而这台车可以开得很笔直。其实就是这个意思，那这个目标管理的一个方式呢，其实就是像是斜杠青年这本书里面有讲到的，那也是我在这本书里面学到一个很棒的方式。我也是用这样子来去做嘉义个人的一个目标管理。但是我没有做到5年那么多啦，我都会去在每一个年的年初去做我今年想要达成的什么样的一个目标。那这个目标可能是全方位的，我可能想要在身心灵的领域，我要办几场工作坊，那想要让多少的人可以一起来上课。那我想要在这个我的公司啊里面想要考到几张证照，那我想要到哪一些地方去玩，在健康层面我想要可能体脂率掉多少啊，瘦几公斤啊等等的，把所有的这个目标都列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再来去看我今年想要完成这个目标，那我在1月的时候我必须要先达到什么？我可能要先去看几本书，我可能想要先办个1场工作坊等等的。那这一个月我想要办1场工作坊，我做目标可能是第1个礼拜我要先完成我的文案，我要先去找好我的场地，我要先把活动给上架。那我的日目标可能就是我今天呢就要开始去寻找场地，我今天呢就要开始去 po 文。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大目标，然后逐步的一个逆推目标分解到
今天每一天要做的事情。那透过我们可以每天完成当日能力所及范围内的事情跟任务呢，就可以逐步一步一步的达成我们的周目标、月目标跟年目标。所以目标就可以让我们的人生的方向呢维持在一个进度，然后这个按照期程的走。所以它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方式，也非常推荐给大家，可以在每天睡前去思考明天要做什么，然后呢，这个明天要做什么，一定是透过这个礼拜要做什么，透过这个月要做什么，透过今年的目标是什么，来去慢慢的回推的。所以这个观念是什么？就是我们必须要去用未来的梦想来去雕塑现在的自己。我们必须要去用未来的梦想，你未来理想中的生活、理想中的自己、理想中的状况来去雕塑现在的自己，而不是用现况来去限制你未来的发生。不要用现况来去限制你未来的发生。你觉得说，我现在能力不够啊，我口才不好，我人脉没有那么多，我现在没有钱，我现在没有能力，那我就不去做了。你就是用你现在的现况来去限制未来的发生，不要让过去去污染未来，要相信过去不等于未来，未来掌握在自己的手上。所以这是嘉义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很棒的这个目标分解的这个课程。那我们再举一个比较商业上的一个例子来跟大家分享。简单来说呢，我们如何要在1年内去赚到100万？我们来看1年要赚到100万，你会觉得很困难？有，可能很多人觉得有。那如果把100万除以12个月呢？你每个月赚到8万块。好像还是蛮难的耶。那再除以30天，你每天赚到2700块，好像有一点概念了，好像有一点触手可及了。所以如果呢，只要我们每天都能赚到2740块，我们就可以实现1年赚100万的目标。这个数字看起来容易多了吧？我们再往下看，我们要怎么样能够每天赚到2740块呢？我们用最直接的方式来去做逆推。我们提供劳务，要么就是卖产品。那如果卖产品的话，我们来看。假设卖一款产品，它的每一单的利润是500块钱，只要6单，今天就可以赚到3000块，就可以超过2740了。那每年要赚100万的产品，变成每天只要卖6个产品，这个看起来是不是又更简单了？那如何每天去卖出6个产品呢？我们假设开的是实体店，那我们要做的就是去加大客流量，让每一天来到我店里面的人数变多。那你可以透过联盟行销，然后互相的去引流。或者是你去多管道的投放广告，假设这个流量的转化率是10%，就是说100个人点了你的广告，有10个人会到你的店上去消费。那假设你需要6单的产品，你就是需要60个流量，因为60个人点进去看，有6个人会买嘛，很明白的这个道理。所以每年赚100万，你只需要每天有60个人进到你的店就可以了。那假设要每天获取60个流量，我们有哪一些方法呢？你可以透过 LINE， 可以透过微信，可以透过抖音，可以透过 FB， 可以透过 IG 这些各种的平台，把所有的方法测试过一遍之后，找出哪一个最有效。接下来你精通任何一个方法，你不要说是60个流量，100个都不会是问题。所以总结是什么？如果你想要每年赚100万，你只需要每天获取60个流量。所以你每天的工作就是去得到这60个流量。你可以选择自己做，或者是请别人来帮你做。这样子做的话呢，12个月100万就是自然而然的结果。这就是一个很棒的目标拆解、目标分解的一个步骤。我们把一个大目标逐步的分解，透过呢时间，透过呢这个深度，然后变成缩小之后呢，再透过不同的方法，用横向的分解，然后来逐步的完成我们的目标，变成是我们一步跨出去就可以达成的一个距离。所以重点并不是我们一步可以跨多大，而是我们可以一直持续不断的往前迈出去那一步。好，简单来说，这就是今天嘉义想要跟大家分享的目标分解的课程。那就晚安喽，大家拜拜。